间小，你又想买一个大的一个零件冰箱，那么荣升的吸管437一定要重点看一下，因为它的宽度只有75.2，两边只要预留0.4厘米宽度，0.4加0.4再加75.2，只要你所以说你整个柜子里面的洞只要留76宽，你就会把这个冰箱给完全嵌进去。所以说，如果你家里这小空间的时候，这款冰箱特别合适，又是荣升的新款啊。然后表面的颜值大家可以看到特别好看，白色配黑色。下面有黑色的拉槽，颜值也特别好看。打开内部结构看一下啊，我们打开内部，它这个，这个忘了说啊，就我们整个冰箱是一机能效的，省电节能啊，省电节能，综合耗电量只有0.84冰箱是整个什么样？它整个占地面积只有0.54个平方，但它容积不小，437，所以说对于正常的什么一家3、5口这完全是够用的。第二个净味搭配了荣升的全生态养鲜，净味除菌除乙烯可以达到99%。上下都是全生态养鲜。然后我们再看到内部格局，内部格局上面是3层板，带了2个抽屉，左边这个抽屉是变温专属空间，它可以您在您这个面板上可以调节它的温度您放一些什么宝宝的什么奶粉之类的、生鲜之类的，你都可以放在这边变温微动空间。右边是蒸饼空间，主要是放一些果蔬之类的。然后它门板上左右两边这个盒子设计的还是非常合理的，对，有高有低，高的可以放下面，矮的可以放上面。那左右两边总共有6个盒子。然后我们看一下冰箱的下面冰箱的下面也是我们打开，冰箱里面它也搭配了除菌净味养鲜下面我们正常的10字对开门，下面应该是6个抽屉，它搭配了4个抽屉加2个可翻转抽屉。这个可翻转我也觉得它设计的是非常合理的，就是这个抽屉是开放的，就如果因为并不是所有东西我们都放在抽屉里面，拿起东西没那么方便，有的时候抽屉还有点碍事，像这种东西，对我虽然如果常用的，虽然可能这样这个对你这样拿取就比较方便，没必要一定都要放抽屉里面。但是还有一个方便是，就是上面是可翻转的。如果你说我一些大东西放10字对开门，相比于法式它有很大的区点，就是你很多的大东西是放不进去的，因为它里面的一个小抽屉。但是咱这款呢，解决了这个问题。如果你有大东西，你可以把这抽出来你这样它的高度，然后你再把它放进去，这样可以可翻转的一个抽屉，那你下面可以放更深更高的东西然后上面你这里还可以放东西。